嗨，大家好，我今天和大家分享如何实现完美的四个步骤。我是 The New Age Iris 导师。要清理紫圆的死皮，上颜色的时候才会达到更完美的紫圆。第二，要涂两层颜色，因为颜色会看起来更饱满。第三，涂颜色的方式不能取太多的颜色，避免流到指甲的边缘和颜色凹凸不平。第四，要包边缘，因为这样指甲会看起来更完美，也比较耐。今天分享到这里，如果想要了解更多，请观看下个视频。